到点睡觉了。菲菲，到点睡觉了啊！啊，还给妈把门关上了，好孩子。跟孩一起睡呀？好。干啥呀？啊，再给孩吃点肉再睡呀。好，你俩一起吃啊。哎，开心了，这么开心呢。好，马上开吃。啊啊，马上开吃啊。好。这是我家宝贝最喜欢吃的鸡胸肉，鸡胸肉里含有丰富的蛋白质和氨基酸，还有维生素 A， 能够补充狗狗身体所需的营养。常吃鸡胸肉，毛色好看，长得胖乎。这款鸡胸肉是高汤蒸煮出来的，味道特别的香，宝贝老爱吃了，拌狗粮吃，单独吃，宝贝都爱吃。每一块鸡胸肉都是独立的小包装，吃起来特别的方便，干净又卫生，成犬幼犬猫猫狗狗都能吃，关键是纯肉肉，宝贝吃的我放心。看着清晰可见的肉身，无任何添加，好吃不贵，也给你的宝贝安排吧。